我这个越南导游翻译现在6点晚上了才去飞机场接我客户，然后带他们回酒店，带他们去玩。我这些客户也太潇洒了，本来是今天中午12点的飞机票，结果他们睡过头了，所以要买新的飞机票，今晚6点才能到。哎呀，真项目他们太有钱了吧？几百美金的飞机票，说睡过头就睡过头了。